始叫战大公开。守则一：汽车行经路口时，应适当减速，并将右脚轻踏刹车板至我有刹车力，确认左右状况，以防能车冲出。守则二：绿灯起步时，请礼让前方机车，不礼让机车容易产生擦撞意外。守则三：汽车右转时，应提早缓慢变换至右侧车道，再行右转弯动作。守则四：汽车行驶在双黄线的路段，转弯时应尽量靠车道右侧行驶，行经弯道时切勿跨越中心线，以免发生危险。守则五：狭路会车前，应确认来车所占用车道之宽度及车速，并预做让道准备。守则六：雨天时，注意前方路面是否有积水现象，请放慢速度，避免激起大量水花。若激起大量水花，易遮蔽视线而产生危险。守则七：下大雨时应避免超车，尤其是右侧超车或非平坦道路。守则八：灯号由黄转红时，应缓慢停下车辆，并且勿超车。守则九：车辆的大灯不仅为夜间照明使用，且容易照被其他用路人看到，可提高行车安全。守则十：大型车的四周均是危险区，行车时请与大车保持安全距离。守则十一：注意大型车转弯时所产生的内轮差，切勿太过靠近。守则十二：行人夜晚横越马路时，应避免无法一次通过而站在车道中间等待通过的情况，可等待下一次绿灯有充足时间再过马路。守则十三：车辆转弯时，应确认路口是否有机车待转，并注意预转路的车道上是否有年长者或孩童。守则十四：车辆于路口转弯，请优先礼让机车或行人。守则十五：雨天骑机车，请将雨衣确实穿妥，不将雨衣反穿或不扣扣子，轻便雨衣容易造成危险，请特别小心注意。